外表长得差不多，为什么你的虹吸没有劲儿，我的虹吸吸力这么大？因为啊，咱们搭配的水泵每小时抽水是30立方，而且纯铜电机、纯铜电缆线，而且所有参数都是实标的。咱没有把那个900瓦的水泵，咱们贴个1600瓦的标签，咱们从来不干这种事儿。咱真是纯铜，真是纯铜有个什么区别呢？真纯铜电机，它里边是好叶轮、好纯铜，它工作起来是没有任何噪音的，水的噪音都比它的声音大，完全没有声音，完全静音。而且呢，咱们只需要900瓦就能够产生每小时30立方的抽水量，那也就意味着它的吸力将会更大。很多虹吸现在很多虹吸都是这个外观长得差不多，你看了啊，但是它的这个进料管粗细以及射流器水管的粗细长短匹配问题不合理，它就没有吸力。咱们这款虹吸，咱们今天就来测试一下它到底有没有吸力啊。咱们用的时候，水泵完全没入水中，这是第一。第二，清理一下水泵进水口，不要有水草。第一，不要有这个石头堵塞水泵叶轮的状态。你看，现在水草已经糊了我一半的这个进水口了，我去，全堵满水草了，我必须得清了。好，稍微清一清，然后流槽保持完全没入水中的状态，吸力会更大。好，现在咱们把这个石头拿开，好，咱们开始吸啊，听点声音，看一下尾流，咱们吸了之后，流槽没入水中，它就会产生极限吸力，看一下啊。哇，全是大石头，全是大石头啊！真大，真大！知道吗？咱们测一下极限吸力吧。1斤多匙的鹅卵石，咱们看一下能不能吸动啊？好，这个吸力到，看到了吗？1斤多匙都吸得动，您就别说您那个几毫克的沙金都吸得动了。这个地方已经被吸成一个坑了，看到了吗？吸干净了。有喜欢这款虹吸的朋友，私信山哥。